人过了40岁，血管容易老化，心梗、脑梗的风险发生率明显上升。但是不要慌，只要紧盯这5个指标，就能把风险大大降低。第一个是血压，血压长期过高会损伤血管，增加血栓的风险，进而引发心梗、脑梗。正常血压应该控制在收缩压90-130毫米汞柱，舒张压60-89。第二个，血脂，血脂中的胆固醇、甘油三酯如果偏高，会在血管壁上形成沉积斑块，导致血管狭窄堵塞。总胆固醇应该低于5.2，甘油三酯应该低于1.7，尤其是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一般小于3.4。高风险人群如果已经有心脑血管疾病，需要更低。第三个指标，血糖，血糖会破坏血管内壁细胞，加速动脉粥样硬化。空腹血糖应该控制在3.9到6.1之间。第四个指标，同型半胱氨酸，它也会损伤血管，增加心脑血管疾病的风险。正常范围一般在5到15微摩尔之间。第5个指标，体重指数， BMI 过高意味着肥胖，肥胖会加重心脏负担，影响血管健康。正常的 BMI 范围是 18.5到23.9之间。 BMI 的算法是体重公斤除以身高再除以身高。比如张三的体重是60公斤，身高是1.7米，他的 BMI 就是60除以 1.7再除以 1.7， 就是 20.8。 除了关注这5个指标，平时还多注意吃一些富含膳食纤维的食物，比如蔬菜、水果、全谷物，有助于帮助降低血糖血脂。另外还需要适当运动，每周至少进行150分钟的中等强度有氧运动，比如跑步啊、打羽毛球啊、打篮球啊，都是可以的。你觉得有用就点赞关注吧。